小团，我叫孙卓熙，来自陈炳添律师事务所。Welcome everybody. Welcome to the first anniversary of the founding of Canada 农村 Association. 首先，我请代表中国驻多伦多总领事馆向加拿大永春同乡会成立一周年庆典表示最热烈的祝福，向各位在座的福建泉州永春的父老乡亲们致以最热烈的祝贺。尊敬的张传斌副总领事，尊敬的各位嘉宾朋友、各位乡亲、女士们、先生们，大家晚上好。今天我们满怀着喜悦的心情，与各位乡亲、各界朋友欢聚一堂，共同参加加拿大永春同乡会成立周年庆典。借此机会，我谨代表永春县委、永春县人民政府，还有家乡58万的父老乡亲，代表庆贺团的全体成员，对周年庆典盛会表示热烈的祝贺。向在座的各位嘉宾朋友，并通过你们向所有关心、支持、帮助永春发展的各界人士和李家永春乡亲致以亲切的问候和美好的祝愿。去年的10月5日，凝聚着海外永春游子浓烈而真挚乡情的加拿大永春同乡会在多伦多成立了。过去的一年里，加拿大永春同乡会以永春言家乡情为纽带，秉承爱国爱乡传统，联络乡情，敦睦乡谊，团结拼搏，艰苦创业，会晤朝气蓬勃，事业蒸蒸日上，既为加拿大的经济发展做出了积极的贡献，也加强了家乡与加拿大在经贸文化交流合作，促进了家乡的繁荣发展。我再次向你们表示崇高的敬意和衷心的感谢。特别是这一次，我们的陈炳添会长应邀参加中国的阅兵典礼，这是会长个人的荣光，也是我们永春李家乡亲的骄傲，在此我们也表示热烈的祝贺。近年来，在海内外乡亲的大力支持和热忱帮助下，家乡以推进跨越发展、建设美丽永春为目标，乐意进取、扎实工作，经济社会发展取得了可喜的成绩，综合实力不断提升，地区生产总值从2011年的198亿元。提高到2014年的290亿元，财政总收入从12.96亿元提高到16.48亿元，区网协无新材料、新能源、乡等产业快速发展。2014年产值分别达到170亿元、90亿元、40亿元，城乡面貌焕然一新。在全省率先启动美丽乡村建设，先后创建了40个县级、161个乡镇级的美丽乡村示范村，助推了永春的旅游事业的蓬勃发展。我们突出打造淘溪流域生态景观走廊，62公里的主河道基本实现前覆盖，达到了水清、堤固、盐量、岸绿、路畅、黄美的目标，民生物质持续改善。2011年至2014年共实施县级为民
民办事的项目140个，完成投资35.59亿元。县立院的新院、宜光中文学馆等一大批教育、卫生、文化的民政项目投入了使用。品牌打造富有成效，中国乡都落户永春，成为唯一一个国家级的智乡基地，先后荣获的全国文明县城、全国绿化模范县、全国农村改革的试验区、国家的卫生县城、国家生态文明建设的示范区、中国最具特色魅力旅游名县等国家级的称号。家乡永春经济更好了，环境更美了，生活更幸福了，社会更和谐了。盐丰牛奶盛，本固脂肪浓，永春是海内外所有永春人的共同家园。当前永春正处在大开发、大改革、大发展的关键时期，随着21世纪海上丝绸之路先行区的不断推进，家乡产业转型升级的不断提升，大众创业、万众创新的不断深化，家乡的发展前景越来越广阔，意义着无限的商机，是一片投资创业的奥土。竭诚欢迎各位离家乡前常回家看看，投资兴业，闯新业主，观光旅游，餐饮公益，共谋新发展，共谱新篇章。最后，衷心祝愿加拿大永春同乡会会务蓬勃发展，事业百尺竿头。祝各位乡贤、各位嘉宾身体健康，事业腾达，阖家幸福，万事如意。谢谢。